正所谓知子莫若母，臭水王林作同十幽港姐麦明诗曾经拍拖三年，可惜最后有缘无分，分手收场。日前麦明诗同老公盛敬为大婚，一个礼拜足足举行了四场婚礼，成为全城热话。而林作的妈咪黄丽妮竟然亦都是座上客。黄丽妮在受访嗰阵大爆，话仔仔林作得知麦明诗的婚讯之后受到刺激，情绪变得低落。不过事后林作出铺澄清，话妈咪的言论并不代表她的立场，间接否认因为旧爱出嫁而不开心。不过麦明诗上个礼拜才搞完婚礼，今日林作突然宣布要结婚了，决定迎娶现任女友如美，而且还宣布决定在今年内将会在全港18区每区每个礼拜举行一次婚礼，还诚邀每区居住的亲朋好友和任何想课金的网友出席婚礼，共同见证盛事。哇，全港18区区区都搞，认真够夸张啊！不少网民纷纷留言恭喜林作，有人还说林妈妈真的很了解你，怎么都好了，结婚人生大事，恭喜晒啊林作。